在你的面前有2份药剂，一份是 SSS 级进化药剂，注射后便可获得3S 级强大异能，从此成为人上人；另一份是致死率高达 99.99% 的黑光病毒，注射后重则直接死亡或者变成丧尸，轻则成为植物人，只有 0.01% 的几率会觉醒超越3S 级的异能，你会怎么选？此刻江南一中异能广场上，主任周海站在5班前方，看着自己班的学生，心中极为期待。同学们，进入神赐空间获取进化药剂随机性很高，能不能得到好的异能全看造化，你们不要有压力。不过老师还是要啰嗦一句，别选基因病毒。 绝对不能选基因病毒。老师，您能不能跳过这个话题？基因病毒致死，只有傻子才选。校花云溪月不耐烦道，接着她被工作人员叫到名字，径直走向神赐空间的方向。而我打量着周围的场景，眼神恍惚，什么情况？自己这是穿越了。刚刚自己还在龙国最高医疗实验室中，和手下的4位世界级病毒学专家破解祸害全球的烈性病毒。可下一秒，实验室突发爆炸，再睁眼就到了这里。还有这神赐空间，怎么和我的实验室如此相像？突然，我的脑袋一阵刺痛，一股记忆顿时涌了进来。原来这是一个全民觉醒异能的世界。100年前，深渊降临，丧尸爆发，异兽横行，整个蓝星陷入了末世。但伴随而来的还有一道神赐空间，所有人年满18都可以在神赐空间中选择进化药剂或基因病毒来觉醒异能。起初这2种神赐物品都有人选，可随着选择人数增多，人们发现基因病毒的致死率高达 99.99%，只要人类感染了基因病毒，不是死亡就是变成丧尸，就算侥幸活下来，也会变成植物人。更可怕的是，基因病毒如果传播开，甚至能引起全城灾难。久而久之，基因病毒成为了神赐空间中的禁忌，无人再敢触及。与此同时，我的眼前出现一道幽蓝色的虚拟面板，姓名江晨，境界低阶初期，唯一天赋病毒主宰待激活。天赋介绍：受到烈性病毒和时空乱流波及，你可以完美驾驭并解析任何病毒。由于身体变异，你无法使用进化药剂，只能通过病毒觉醒异能激活条件，注入一只基因病毒。看着忽然出现的天赋，我顿时心神俱震。这个天赋也太强了，寻常人只能注射1种进化药剂，可自己如果驾驭100种病毒的话，那岂不是能获得100种诡异能力？而另一边，所有人的目光聚焦于走向神赐空间的云溪月。云溪月的2侧有着2排荷枪实弹的士兵，为了防止有心灵扭曲的学员选择基因病毒报复社会，这2排士兵可以将吸收病毒后变丧尸的人当场打死。云溪月在众人的注视下快速进入神赐空间，随着一道空间之门打开，云溪月来到了一座极具科幻感的实验室中。实验室中央有橙色和黑色2道光柱，2道光柱中分别悬浮着进化药剂和基因病毒。云溪月看到中间散发着寒冷气息，被橙色光柱笼罩的进化药剂时，他嘴角浮现出极为满意的笑意，随即直接将进化药剂注入体内。工作人员注意到神赐空间投映出来的异能详情，连忙宣布：高3 5班云溪月觉醒 S 级异能冰霜领域。广场上所有人看到这一幕都惊呆了，我去 ，S 级冰霜领域，不愧是校花，这也太强了吧！2分钟后，云溪月走出了神赐空间，一名采访的记者跑过来找云溪月问道：云溪月同学，首先恭喜你学醒了 S 级异能，你有什么话想说的吗？比如考哪所大学？考哪座大学我还没想好，不过我更期待江晨能够觉醒出什么异能。这3年来他的成绩一直都比我好，他应该也能觉醒出 S 级异能吧。我想等他觉醒后和他考同一个大学。林希月说着，看向我的眼神中带着一丝得意。此话一出，全场焦点瞬间汇聚在我身上。这时，我朝着神赐空间走去。路过云希月身边时，云希月不由出声讥讽道：“江晨，当年是我眼光太低才会看上你，现在我已经觉醒出 S 级异能，全国异能者大考中，你还怎么和我比？”闻言，我没有理会，径直朝着神赐空间中走去。进入神赐空间的瞬间，2道光柱立刻出现在神赐空间的投影上，其中一道漆黑深邃中泛着阵阵血色，而另一道赫然是纯净的红色 SSS 级，这怎么可能？云希月看着红色光柱中的进化药剂，整个人如遭雷击。班主任周海已经兴奋到有些麻木，不愧是我教出来的学生，这实在是太厉害了。与此同时，整个广场上再次掀起了一阵风暴，一时间，校长、教育局长、市长以及本地军方过来观礼的强者全部赶至神赐空间附近。居然是 SS 级进化药剂，这100年来全球一共只出现了4支 SS 级进化药剂。哈哈，我们神夏帝国终于要迎来一位 SS 级异能者，实在是天佑神夏！天佑神夏！龙牙基地的军方强者喜极而泣。许校长，这位学生叫什么？我们龙牙基地要校超阶异能者林天河看向一旁的白发老头，激动地问道。校长许清民抚须笑道：“他叫江晨，是我们一中最优秀的学员。不过林队长，你想要江晨的话，只能看江晨自己的想法，老夫可做不了主。”同时，神赐空间中的我有了动作，我先是在红色光柱旁看了一眼，随后又走到了黑色光柱旁。什么情况？江晨他这是在犹豫，有 S 级进化药剂存在，这还用得着考虑？不会吧，江晨竟然将心思都放在黑色光柱中的基因病毒上。众人就能看着我的动作，顿时变得无比疑惑。而校长和林天河等人也是十分诧异，他们都有一种不祥的预感，脸色变得十分凝重。而此刻实验室内，我走到了黑色光柱旁，而光柱中间正悬浮着深邃双螺旋状的基因病毒试管。我没有犹豫，直接伸手触摸螺旋试管，下一秒，光柱内的红光扭曲，形成一道信息，名称黑光病毒，潜力神级。介绍：宇宙第一病毒居然是黑光病毒，我心中巨震，倒吸一口凉气。在记忆中，黑光病毒
几乎是无敌的存在，其最核心的能力就是吞噬吸收，能够进行基因掠夺，获取别人的一切能力。想到这儿，我快速将黑光病毒取出，随后轻车熟路地将病毒注入体内。与此同时，脑海中一道声音响起：成功激活唯一天赋病毒主宰，已驾驭黑光病毒，已将其转化为异能，获得能力吞噬掠夺，全能强化，变形之王，不死之身，适应进化。一连串的信息涌入了我的脑海中，我死死攥着拳头，浑身颤抖。光是看这些能力的名字，都知道他们有多么强大。缓过神后，我身体已经被改造，铺上了一层漆黑且暗红色的物质，散发着暴虐、危险且致命的气息，而体质也比起之前强大了数倍不止。迫不及待地查看起虚拟面板异能黑光病毒神级，能力一：吞噬掠夺，可吞噬任何生物能量补充自身，可吸收目标异能记忆、技能知识，可获得基因点。能力二：全能强化，可消耗基因点进行强化，同时提升所有体能属性、所有感官、精神能力、感染与控制能力。能力三：变形之王，可将身体转变化武器形态、防御形态、辅助形态、模仿拟态。能力四：不死之身，任何伤口都能瞬间愈合，濒死时细胞被病毒严密保护，不受外界伤害，可选择消耗能量，在任意细胞上重生。能力五：适应进化，遇到新威胁时，短时间内进化出抗性，对接触过的负面物质可进化出永久免疫。拥有多种相同异能时，可进化出更高级别异能。见此，我心中巨震。黑光病毒赋予自己近乎全能的进化能力，只要自己疯狂吞噬掠夺就能无敌。而觉醒广场上则陷入了一阵死寂，所有人都吃惊地张着嘴，一众领导只感觉天都塌了。校长许清林目眦欲裂，捂着心脏，情绪直接失控。这小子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不是在胡闹吗？许清明转头看向呆滞的周海，质问道：“周海，你给老夫滚过来！你平时是怎么教学生的？这么好的苗子，竟让他误入歧途！”校长，我不知道啊，江晨除了平时少言寡语一点，都表现得很正常啊。林希月的情绪也如过山车一般起起伏伏，哈哈，江晨太蠢了。他兴奋的同时还不忘添油加醋道：“校长，江晨这人平时装得很深沉，实际上我早就看出来他不正常，有反社会人格。你们以为他次次考试成绩第一是为了什么？还不是为了羞辱我？当年我拒绝了他的表白，他就一直耿耿于怀。这样一个记仇的人，想把病毒带出来祸害人类，他现在快变丧尸了。我建议等他出来，你们直接将他乱枪打死。”对对对，江晨有反社会人格，不然的话，他怎么会选基因病毒？校长，我这些年一直尽心尽力在教学生，可奈何江晨隐藏得太深，我没办法。龙牙基地上校林天河的面色也变得无比阴沉，可惜了这样一个好苗子。就在这时，忽然一阵惊呼声响起，只见神次空间投影上，我整个人被一层黑色暗红物质覆盖，浑身散发的气息犹如恶魔般让人恐惧。卧槽，江晨变丧尸了！你看他周身朦胧的黑雾，该不会是病毒吧？咱们赶紧躲远点，别等下被病毒感染了。广场上众人纷纷往后退了10多米，林天河见到我这副模样，也只能无奈叹息，随即转头看向一众士兵，战斗组准备，防化组准备。等下他出来后，如有异动，直接开枪射击。顿时2排黑洞洞的枪口对准了神次空间入口。很快，在众人的注视下，我走出了神次空间。当发现有20多把枪口对准自己时，我心中暗道不好，刚想收回黑光病毒的能力，准备抬手投降，下一秒枪声骤然响起，无数子弹如同暴雨般疯狂朝着我倾泻而出。仅仅一瞬间，我就被子弹打成了筛子。我操，这些人怎么一言不合就开枪？不过好在有不死之身，顿时我体内涌出大量黑色液态物质，瞬间在身前凝聚出一个能量屏障。别开枪，我不是丧尸。此话一出，校长等人眼中闪过错愕之色。林天河见状，连忙抬手让战斗组停止射击。什么情况？子弹都打不死他，这也太可怕了吧？难不成他吸收基因病毒成功了？林天河上下打量着我，心中尽是震撼。小伙子，你确定你真的成功融合了基因病毒？闻言，我连忙点了点头，随后缓缓将体内的黑光病毒压制下去。长官，您要是不信的话，可以带我去做基因检查，隔离观察一段时间，我完全配合你们。好，既然如此，你就跟我们走一趟。这时，校长许清明快步向前，面色极为愤怒地看着我。江晨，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那可是100年难得一遇的 SSS 级进化药剂，多少人梦寐以求的东西，你这样做会给学校闹出多大的笑话，你知道吗？闻言，我眉头不由皱了起来。校长，我觉得基因病毒更适合我，有问题吗？好，基因病毒更适合你是吧？等你哪天控制不住体内的病毒，你就知道后悔了。许清明冷哼一声，甩袖而去。他明明注射了最废物的 F 级病毒，为什么还能挡弓子弹？难不成他融合病毒后觉醒的异能比我的 S 级寒霜领域还强？不，他不可能还压我一头。江晨，敢不敢接受我的挑战？我要让你知道，注射基因病毒的都是废物。林天河见状，考虑一番后没有阻拦，他伸手示意周围的人退开，给我和云溪月让开一条道。闻言，我嘴角露出讥笑，刀剑无眼，等下伤了可别怪我。我可是 S 级异能者，你个废物也配伤我？云溪月冷喝一声，瞬间调动寒霜异能，凝聚数道浮空冰剑朝着我刺来。见状，我全身瞬间被黑红色液态物质覆盖，轻轻一抬手，数道黑色触手凝聚的链刃瞬间飞出，伴随着一道破碎声响起，浮空冰剑尽数被链刃斩断，而云溪月也被链刃抽飞出去，狠狠砸在地上，4级异能。不过如此，我收回黑色链刃，语气平淡。云溪月听到这话，喷出一口鲜血，歪头晕死过去。林天河见状，瞳孔猛然一缩，其他围观的学员也是震惊不已。我去，这什么情况？基因病毒不是最废的吗？江晨居然将 S 级异能的云校花秒了。此时林天河查看了一眼云溪月腿上的伤口，发现并没有感染发黑的迹象，不由松了一口气，安排2个人将他送去医疗室。
这个小伙子我现在去检查了。很快，林天河带着我前往了异能者医疗中心。在林天河的安排下，院长王振阳带着一众专家亲自来给我检查。等到结果出炉时，不仅是林天河感到震惊，就连院长等人也是极为诧异。林上校，你说这小伙子注射了基因病毒，你不会是骗老夫的吧？之前那些基因病毒感染者的身上都能检测出他们的基因序列被破坏，发生不可逆转的变异。可这小伙子的身体完全正常，他没有任何疾病，也没携带任何病毒。结果上显示他还是普通人，危险度为0，这不可能。任何人注射进化药剂觉醒异能后都会发生基因重组，他注射基因病毒后也曾多次使用异能，没理由还是普通人。王院长，他对我们龙牙基地很重要，请你务必再检查一遍。林天河面色变得极为严肃，王振阳顿时眉头一皱。林上校，我们医院就没错过，你难道是在怀疑老头子的专业性吗？王院长，你自己来看吧，看到他的情况你就明白了。林天河也不想继续争论，直接看向我说道：江晨，展露一下你的异能。我闻言点了点头，下一秒我的全身快速被黑红色液态物质覆盖，整个人变得如恶魔般散发出暴虐致命的气息。一旁王院长等人看到这一幕，瞳孔骤缩，吓得连连后退。这怎么可能？林上校，他现在这种状态和丧尸没有任何区别，为什么刚才却检测不出来？王院长有些紧张道：各位别猜了，我能完美驾驭体内的基因病毒，你们检查不出来很正常。我看向众人道，说完我身上的黑红色液态物质便快速消散，驾驭基因病毒，这怎么可能？王振阳有些不可置信。要知道基因病毒危险且恐怖，即便能完美融合，但总有一天可能会面临失控，这实在是匪夷所思。林上校，这种情况我们从来都没见过。不过这小伙子既然说可以驾驭病毒，关于他是否要隔离观察的决策还是由你定夺吧。王振阳看向林天河，不用隔离了，我相信他。随后林天河拿到基因检查报告后，便带我前往了龙牙基地。而龙牙基地位于江南市西郊附近，占地超1万亩，军事设施齐全，拥有5000名异能者士兵。这些士兵大多都是 E 级和 D 级异能者组成，其中少部分精英则是 C 级和 B 级。至于林天河，他拥有的异能是 A 级雷狼之影。江晨，你的能力特殊，使用时会被误认成丧尸，引起他人恐慌。我需要将你的信息录入龙血军，为你办理特殊身份证明。林天河道。闻言，我眼中闪过疑惑之色。林上校，这是否就意味着我要加入龙血军，成为龙牙基地的一员？没错，因为你现在需要市里替你担保，如果你没有特殊身份，以后你变成丧尸形态，绝对会遇到源源不断的麻烦。林天河语气无比认真地说道。林上校，我现在还能参加全国高考吗？我想到这件事，好奇问道。可以参加，但没必要。你就算能考入异能者大学，最后也会被龙血军招募。如果你想要有更好的发展，你可以快点将境界提升到中界，到时候你能代表龙牙基地参加龙血军团每年11月底举行的全军异能大比。只要你能进入精英组前30名，你就可以去中型或大型基地深造。说着，林天河似乎又想到什么，转头看着我。江晨，异能者想提升实力，不仅需要通过大量战斗开发异能熟练度，还需要吸收丧尸或异兽精核才行。而我们龙牙基地能给你提供的资源，不会比那些异能大学差。再加上基地会发布一些任务，你的实战机会也要比学生更多。随着林天河的这一番解释，我心中顿时有了目标。我拥有病毒主宰天赋和黑光病毒，只有吞噬才能进行最快提升。看来成为龙血军，加入龙牙基地，绝对是最正确的选择。现在距离全军大比还有4个多月，只要我提升够快，或许我今年就有机会赶上。很快，林天河便带着我去了自己的办公室，随后他拿出一份表格递给我。江晨，这上面需要填写你的异能信息，你异能越强，越能得到军方高层重视。我接过表格，将自己的身份信息填入，同时又在异能信息那一栏填上黑光病毒掌控者7个字。此时林天河和副官见到我填入的信息，眼中不由闪过好奇之色。原来你注入的叫做黑光病毒，病毒我倒是第一次听说。历史上出现过次数最多的病毒有 T 病毒、幽灵病毒、寄生孢子病毒，普通人注射此病毒后，全部都成了实力恐怖的丧尸。就是不知道你这黑光病毒是否比那些病毒强？林天河疑惑道。队长，江晨之前展现出来的能力肯定要比这些病毒强。副官道。强是强，但肯定强不过 SSS 级异能吧？我感觉这黑光病毒最多也就 S 级层次。林天河叹息道。然而随着他刚说完，却发现我慢慢将黑光病毒具体能力列了出来：吸收储能、超级体能、形态操控、超级再生，这4种是我故意简化后的能力。至于病毒主宰天赋以及黑光病毒核心的吞噬掠夺进化，这是我的底牌。而此时林天河见到我写完，腾的一声立马站起身，连忙将表格拿了过来。当他看到上面写着的4种能力后，眉头不由皱了起来。这4种能力只能说中规中矩吧，有点可惜。黑光病毒大概率应该是 S 级，与 SSS 级相差太多。或许是想到什么事情，林天河看向我，疑惑道：江晨，能否告诉我为何不选 SSS 级异能？林上校，本来我也想选 SSS 级进化药剂，但是我感觉它散发的能量太恐怖了，让我有些心悸。而黑光病毒，我冥冥中感觉与它有缘，就选了。我认真道。听到这话，林上校深吸几口气，终于是调整好了情绪。你说的对 ，SS 级进化药剂会完全打破基因重组，觉醒时会无比痛苦。黑光病毒不弱，你能驾驭它也算是一件好事。等到副官带来我的龙血军团身份证件后，时间已经到了中午。江晨，时间已经不早了，不如随我们去基地食堂吃个饭如何？林天河朝我发出了邀请。对于龙牙军团来说 ，S 级异能也足以引起所有人重视。林上校，您今天特意带我去检查，又帮我办理龙血军团证件，我怎么好意思继续麻烦你？我出来这么久，家里人会担心，我想回去一趟。我认真道。林天河点了点头，那记得明天上午来龙牙
牙基地报道，到时候你会和新加入的成员一起进行实力测试。等到测试后，基地会给你们授予职位，并且给你们安排特殊任务。很快，我被林天河的副官送到了小区附近，看了眼时间下午1点，老舅和舅妈还在上班，我便想着去市场上逛一逛。市场上拥有异兽肉，可以先买一点吞噬，看看效果到底如何。至于病毒，现在所有人的体质都提升了不少，感冒、发烧以及绝症都很少出现。想要通过驾驭病毒觉醒异能，要碰运气才能遇到。片刻后，我来到附近最大的生鲜市场，随便找了个摊位，买到2只不入街的变异野鸡。离开市场，来到一处人迹罕至的角落，我观察了一眼，发现附近没有人，没有犹豫，我瞬间转化为病毒形态，同时手中凝聚出2道黑色尖刺，刺入变异野鸡体内。你吞噬不入街变异野鸡，基因点+1；你吞噬不入街变异野鸡，基因点+1。不愧是黑光病毒，果然吞噬生物质就能获得基因点。我看着被吞噬殆尽的变异野鸡，心中激动不已。给我强化，你消耗基因2点，身体全方位得到少量增幅，境界2%，感受到自己的力量、敏捷、体力、感知等属性全都有微弱提升。我的脸上不由露出笑容。没想到基因点还能直接提升境界，那我现在岂不是只要获得100基因点，就可以将境界提升到低阶中期？这也太爽了吧！心中想着，我便准备散去黑光病毒。就在这时，忽然2名低阶异能者从不远处路过。当他们见到我这副危险模样时，顿时瞳孔一缩，朝着后方大喊道：“那头潜伏的丧尸在这里，大家快弄死他！”此话一出，我的思绪瞬间被惊醒。因为加入了龙牙基地，我倒是没有逃走，快速散去黑光病毒，摸了摸口袋中的龙血军证件，准备随时拿出来亮明身份。然而这群低阶异能者的反应过于激烈，不由分说便对我发起进攻。他们提着刀剑棍棒快速靠近，我见状眉头一皱，手中瞬间凝聚黑色铁棒，几下便将几人甩翻在地。各位，我是龙血军团的异能者，刚才我只是在测试自己的异能而已。我看着地上哀嚎的几人，将一本印有龙血徽章的证件亮了出来。其中一名光头见状，发现证件上印有黑光病毒掌控者几个字，表情顿时一僵。我操，还真是龙血军成员，这顿打我们白挨了。刚才是谁在瞎叫唤？老子特么的腿给你打断！光头异能者转身抱怨道。说完，他连忙起身，一瘸一拐的朝着我抱拳。大人，刚才是个误会，我们几个是附近巡逻队的，因为这几天市场附近经常有人失踪，据目击者称，这是一头丧尸造成的，所以我们正在配合异能局进行调查。有丧尸潜伏到这里了，这怎么可能？应该是人为的吧？我眼中闪过一丝震惊。大人，这个我们并不清楚，不过异能局已经发布了相关任务，你有兴趣可以去看一看。光头异能者解释道。这个任务你们不该参与，能够潜伏起来的丧尸实力肯定比你们强上不少，你们现在立刻回家。我看向几人严肃道，这倒不是我同情心泛滥，而是因为我加入了军方，守护是职责所在，再加上我刚出手打伤这几人，如果他们还留在这里，等碰到潜伏的丧尸，必死无疑。既然是丧尸，那体内肯定有病毒，只要我能找到他，不仅能多驾驭一种病毒，还能得到基因点和他的潜伏能力。我眼中闪过金芒，很快光头几人走了。我装成普通人想引猎物上钩，只不过我在市场附近各种无人的阴暗角落转了几圈，却没有发现任何线索。算了，还是先回家吧。我看了即将下山的太阳，无奈摇头。忽然我的余光注意到附近民宅的阴暗阁楼上出现了一张恐怖人脸，仔细一瞧，才发现这道身影趴在墙上，浑身血肉模糊，显得极为恶心。精英舔食者，丧尸低阶后期病毒分析，受 T 病毒感染，吞噬大量同类进化而来，具备一定猎手本能，难怪知道躲藏和狩猎。既然碰上我，那没道理让你走。我眼中闪过一抹冷色。此时舔食者见到我只是一名普通人，他直接张开血盆大口，快速朝着我飞扑过来。只是还没等他落地，一道黑色病毒链刃闪过，舔食者身体瞬间被劈成2半，死的不能再死。这家伙是真恶心，我面色有些难看。不过本着不浪费的原则，我直接提取病毒和基因点，吞噬低阶后期变异丧尸，基因点加50，成功提取大量 T 病毒，并完美驾驭提示。你未能通过 T 病毒觉醒新能力，可将本次提取的 T 病毒转化为50基因点。感受到天赋带来的反馈，我心中无比惊讶。黑光病毒作为最强基因病毒，覆盖 T 病毒无法觉醒异能极为正常，只是我没想到还能将 T 病毒转化为基因点，一只低阶后期的舔食者就能给我带来100基因点，这简直太爽了！我颇为欣喜，没有犹豫，直接全部加点。下一秒，我只感觉四肢百骸如同传说中灵气灌注般，各种属性快速提升。眨眼间，我的境界直接从低阶初期突破到低阶中期，哪怕是让我遇到中阶怪物，我也能一刀秒杀。我心中无比自信。片刻后，我回到锦绣小区楼下，此时老舅张北川和舅妈苏秦早已下班，他们所住的15楼已然开灯。不过让我有些意外的是，今天老舅并没有打自己的电话。难道我注射黑光病毒被拉去隔离检查的事惹得老舅生气了？我提前做好被教育的打算，很快便打开房门进入。客厅中的气氛有些不对，老舅和舅妈板着脸，正坐在沙发上看着电视，直接将我当成了空气。不过让我有些意外的是，表姐张小婉居然放假回来了。哟，这不是那位看不上 SSS 级进化药剂的超级天才吗？来跟姐说说看，你注射的基因病毒到底是神级呢，还是神级呢？张小婉嘴角挂着笑容，阴阳怪气道。说着，她围着我打量了2圈。听报道上说，你不是可以变丧尸挡子弹，打败 S 级异能者吗？来，变一个丧尸给姐看看。随着张小婉的声音落下，我心中倒是松了一口气。小陈啊，可以解释下你为什么不选 SSS 级异能吗？张北川深吸一口道。老舅，SSS 级药剂太过于狂暴，注射后的危险性不比基因病毒低。
可基因病毒致死率近乎100%，你要是死了，你爸妈做鬼都不会原谅我。张北川一拍桌，怒喝道。听到这话，我顿时不知该如何解释了。好了，老爸，表弟这不是没事吗？既然他已经回来了，咱们也不用担心了。张小婉拍了拍我的肩膀，好好的 SSS 级异能不选，选个破病毒。江晨，你舅妈我还指望你觉醒强大异能考个状元呢。只要你考上状元，市里会奖励一栋豪华别墅，现金上千万，咱们到时候也不用在这种人挤人的破地方住下去了。可你居然这么不争气，这些年真是白养你了。苏晴抱怨道。此话一出，张北川脸色顿时骤变，忍不住举手呵斥道：“苏晴，你给我住口！”苏晴见状，瞬间就红了眼。张北川，你还想打我？难道我说错了吗？我们这些年给这小子花的钱不少吧？到最后他让我们这么失望，你还护着他，这小子就是个没良心的家伙。但凡他有点良心，他就不会选基因病毒。苏晴大声道：“你住口！注射 SSS 级进化药剂有危险，就算他觉醒了 F 级异能，那他也是我的外甥，你怎么可以有如此物质的想法？”张北川面色难看道。听到这话，苏晴瞬间就哭了出来。好，我物质，他到时候上异能者大学，1年学费就高达20万，就你那点破工资，你以后养着他就好，别养我和小婉娘俩。明天我搬出住，保证不再花你1分钱。小婉的学费你也别给了，反正你和你外甥比较亲。苏晴哭闹着，伸手就想拉着张小婉走。一旁我见到这一幕，心中有些五味杂陈。老舅妈，我被龙牙基地的林上校邀请加入龙血军团，明天一早我就会去龙牙基地报道。随后我将自己的龙血军证件拿了出来，缓缓放在了茶几上。什么？你被邀请加入龙血军团了？张北川不由惊呼起来。而一旁的苏晴闻言，连忙擦干眼泪抢过证件。当他看清楚证件上的内容时，顿时面色一喜，不愧是我的好外甥。苏晴无比兴奋道：“小陈啊，你这么晚才回来，一定饿了吧？你先坐下，舅妈现在就给你做好吃的，你想吃什么就跟舅妈说啊。”苏晴露出兴奋的笑容。我闻言心中不由吐槽，这变脸也太快了吧！哈哈哈，小陈，没想到你居然加入了龙血军团，这实在是让老舅替你感到高兴啊！今天晚上我们可要好好的喝几杯才行。张北川拍着我的肩膀，满脸欣慰道：“江晨，晚上多喝一点，我也陪你喝。有些不愉快的事情，咱们直接忘掉。”张小婉坐到旁边，朝着我笑道。不久后，苏晴做好了一大桌子菜，这一桌菜绝对是我这些年来见过最好的，还好我没犯法，不然这看上去真有点像断头饭。来，小陈你吃，舅妈给你夹菜。苏晴格外热情，仿佛之前的话她从没说过一般。次日一大早，我来到了龙牙基地。江晨，这次我们龙牙基地特招的异能者一共有10位，其中3位是 A 级异能，2位 S 级，剩下的5位全是 B 级。副官严锐道。此话一出，我顿时明白自己是一位 S 级。至于另一位，该不会……我疑惑看向严锐，你猜的没错，那个叫云溪月的女生也加入了，不过她是受到基地内的其他队长邀请。严锐注意到我的目光，扶了扶眼镜框道。很快我们来到龙牙基地的测试大厅，此刻大厅中正有着10多人，其中有4人穿着战斗服，都是20多岁。严锐，你终于来了，大家都在等你们呢。一名红色长发的漂亮御姐看着严锐笑道。严锐闻言尴尬一笑，不好意思，久等了，既然人都到齐了，那就开始测试吧。随着他的声音落下，我便与其他9名特招的异能者进行排队测试。江晨，昨天我败给你是一个意外，现在我已经熟悉掌握寒霜领域的多种用法，你一个注射基因病毒的废物，不可能再赢过我。云溪月忽然走到我身边，不屑道。此话一出，我双眼一凝，下一秒黑光一闪，一道黑色长鞭瞬间朝着云溪月的脸上扬去。云溪月见状，眼中闪过一抹惊慌，不过当黑色长鞭快接近他的脸时，长鞭突然被浅蓝色光芒包裹，停在了他的面前。一言不合就出手，真是暴躁的小家伙。严锐，你就不管一管你带来的人吗？一名身形消瘦、长相阴冷的青年出现在了这里，他的身上散发出一丝浅蓝色光芒，像是在发动念力。吴泽，明明是你的人先出言挑衅吧，你一个高阶异能者插手新人间的事情，好像不太合规矩，要不你和我来打一场。严锐看向吴泽，眼神锐利。听到这话，吴泽双眼一眯，随后冷哼一声，不再说话。随着这一段插曲过后，便开始了测试。测试攻击力道无疑是衡量新晋异能者实力的重要一环。朱大壮上前测试，一名穿着后勤服的工作人员念叨名字，随后便见一名身高1米9左右的壮硕男生走到测试机前，他猛然发出一声怒吼，快速兽化成一头凶悍的野猪人。下一秒，他双手抱拳，手肘朝外，直接对着测试机来了一发野猪冲撞，恐怖的力道爆发，测试机上的力道指数快速飙升到3000千克。排队的一众新晋异能者见到这一幕，不由倒吸一口凉气。他们没想到第一个测试的就这么猛，很快又是3个 B 级异能者完成了力道测试，而们的攻击力道平均不超过1500千克。听说这位是一中的校花 S 级寒霜领域异能者，不知道他的攻击力道能否超过朱大壮。众人看着上前的云溪月，小声议论道。云溪月闻言，不由抬起高傲的头颅，随后转头瞥了一眼我，江晨，你等着吧，这下我要让你知道什么才是强大。说着，云溪月周身寒霜四起，大厅内的温度都下降几分，他快速退后几步，手中凝聚一把冰晶长弓，随着他将冰弓拉满，弦上忽然出现一把冰晶长剑，松手射箭，一道冰蓝色流光瞬间轰击在测试机上，数值猛然飙升4000千克。卧槽，这就是 S 级异能吗？也太强了吧！众人议论不已。此时云溪月不由将目光放到我上，江晨，你一个注射基因病毒的家伙，身体肯定已经虚了，你要是能够超过我，以后我这位 S 级异能者给你当副官。云溪月挑衅道。呸！我一脸平静，说着我直接上前，没有犹豫，全身瞬间被黑红色
色液态物质覆盖。抬起手臂，一把散发着死亡气息的月牙形利刃悄然出现。下一秒，我光一拧，猛然挥出利刃，测试机瞬间升起一阵黑烟，屏幕上出现一堆乱码。我操，这是什么情况？测试机被他干冒烟了，这也太凶残了吧！一众参加测试的新晋异能者懵了，而瑞等5位少校见到此景，眼中也是闪过惊愕之色。测试机能够测试的极限是15000千克，这个力道只有中阶异能者才能打出来。他一个新晋异能者将测试机干冒烟，难道他的破坏力堪比中阶异能者？红发御姐少校看向我，满脸不可置信。吴泽闻言顿时冷哼一声，首座当年在低阶时也只能打出12000千克破坏力，他一个注射基因病毒的家伙，怎么可能有如此实力？依我看，肯定是机器老了，干脆换一台给他测试吧。说着，5名少校交换了一下意见，决定让我新测试。然而几分钟后，又是一台测试机冒烟了，在场所有人都傻眼了。我操，队长这下捡到宝了，这黑光病毒恐怕在 S 级异能中都能处于顶尖范畴。严瑞眼皮狂跳，饶是以镇定和沉稳出名的他，在这一刻也忍不住激动起来。而吴泽则脸色变得铁青，这怎么可能？难道我小看了这个小子？与此同时，其他参加测试的新晋异能者也麻木了，尤其是云溪月，他开始有些怀疑人生。不可能，我可是高贵的 S 级元素系异能，他只是个会蛮力的莽夫。一定是这样，他肯定也就前期强而已，未来绝对不是我的对手。云溪月自我催眠，又开始变得自信起来。吴泽江辰已经破了基地的记录，这下你应该没意见了吧？严瑞嘴角挂着笑容，听到这话，吴泽脸色再次一黑，顿时冷哼一声，撇过头去。1小时后，随着全项测试结束，我全项第一，各项数据狠狠将云溪月按在地上摩擦。可云溪月变脸飞快，一会儿震惊，一会儿又不服气。江辰，你就算再强，也只能进行物理攻击。等我将寒霜领域完全开发出来，一个寒霜风暴就能斩杀成百上千头异兽，这是你永远都做不到的事情。云溪月昂着高傲的头颅，而我直接懒得理这个女人。李的确，强大元素系异能的上限很高，完全不是力量怪物可比的。对于龙血军团来说，强大元素系异能者才是战略武器，这种单体能力强大的力量怪物以后作用有限。吴泽自言自语道，这番话他虽然没有点名什么，但所有人都知道他是说给我听的。而我闻言不由嗤之以鼻，力量怪物没用，以后碰到难以解决的 BOSS， 你们就老实了。要知道，在这个世界上，强大的怪物往往都是独行的，并且拥有黑光病毒。若是云溪月现在死了，我也可以轻松将 S 级寒霜领域掠夺过来。单纯的力量类异能的确是有些单调，也不知道第一次接的任务会是什么。如果能吞噬掠夺一些新的异能就好了。我眼中闪过期待之色。不久后，我被严瑞带到一处环境优美的别墅区中，这里是特招异能者的宿舍，各种设施齐全。江辰，这栋别墅以后就是你的宿舍。刚才那5名 B 级新晋异能者中，我邀请了朱大壮成为你的副官，现在你任职少尉军衔，以后出任务时可以带着朱大壮一起。朱大壮目前还在接受培训，他大概需要3天才能过来，到时候他会将你的肩章和作战服带过来，你之后如果有任何不懂，可以找他询问。对了，基地内有训练场，你这3天内没事的话，可以去训练场转转。说完，严瑞便着手去忙着自己的事情。而3天时间过得很快，这些天我倒是没有浪费，利用黑光病毒的变形能力开发出不少技能。现在我不仅能让手臂化为利刃、链刃、长鞭、巨锤等攻击性武器，凝聚全身病毒装甲，看上去炫酷且充满力量感，并且它的辅助能力，比如感应视觉、听觉能力也得到极大提升。现在的我看上去像是披着盔甲的魔王。我站在镜子面前，脸上不由露出笑容。随后，我手中黑色液态物质缠绕，一柄闪耀着森冷寒芒的战刀直接出现在手中。如果是以我现在这副形态去测试力道，恐怕我一刀能将测试机劈成2半。我收起手中长刀，心中极为自信。就在这时，一道匆忙的脚步声从楼下响起。我发动热感应视觉，隔墙看清了院外来人。这是一名身形极为壮硕、剃着寸头、面相看上去十分凶残的男子。老大，快开门，我来了。朱大壮手中提着一个箱子，朝着别墅内喊道。闻言，我脸上露出一丝笑容，快步走向阳台。下一秒，我手中弹射一道黑色细线粘在墙上，随后直接翻过阳台，荡到了别墅的围墙之上。卧槽，好他妈帅！老大，你这实在是太帅了吧！朱大壮看向我，心情十分激动。走，去客厅说话。我手中弹出黑色细线，将大门打开。老大，我猜你这3天肯定在基地中憋得慌。来之前，严副队长向我交代过，我们从今天开始可以接龙牙基地发布的任务。说着，他又打开背包，从中拿出来2套黑色作战服、一个战术通讯手表、一把手枪以及2个上尉肩章。我接过朱大壮递来的战术通讯手表，很自然地戴在手上。紧接着，我拿起一套作战服，身上黑色液态物质涌现，瞬间将作战服和手枪融了进去。基地的任务在哪里接？我说道。老大，你先将战术通讯手表投屏出来。你想接任务的话，可以在龙牙基地官网的任务专栏中查看。朱大壮露出笑容，我戴上肩章点了点头。你以后叫我名字就好，不用叫我老大。那不行，我是你的下属，按照规矩，我不能直呼你的名字。要不我以后叫您陈哥如何？朱大壮认真道。也行，我点头问道。那以后我怎么称呼你？陈哥。你以后叫我大壮或者老朱都行。朱大壮认真道。说话间，我已经熟练地将战术手表打开，随着一道智能投屏出现，半空中瞬间展开蓝色的虚拟界面。我快速点进去，随后找到任务专栏。任务专栏中有龙牙基地
地发布的任务，也有市里异能局的委托。我分析了一番自己的实力，最后直接打开了一个比较合适的任务：全国异能高考将于5天后举行。为了保证考生安全，接到本任务的特遣小队，请前往黑云县城考场清剿考场内的中阶魔物。任务时限2天，任务难度中阶，任务奖励根据击杀数量定，奖励占比特遣员80%，副官20%。一头中阶初期魔物能值10万块和20点战功。这个任务好啊！我脸上浮现出一丝笑容。接这个任务不仅能杀怪升级，还能获得奖励，这简直是一举两得。此时朱大壮无比好奇地看向虚拟投影上的任务信息。当他看到任务目标是击杀中阶魔物时，不由瞳孔一震。陈哥，你准备接这个中阶清剿任务？没错，有什么问题吗？我挑眉问道。没，一切按你的选择来。朱大壮强装镇定，心中却震惊不已。中阶魔物对于低阶异能者来说，绝对是致命级别。陈哥实在是个大猛人啊，给这样一个猛人当副官，哪怕我是头猪，也要跟着起飞了。朱大壮深吸一口气，心中有些兴奋。自从3天前见识过我的实力后，朱大壮对于我的实力有着大概的认知。现在我接下中阶任务，他自然会选择无条件相信。任务接完了，你还需要准备什么吗？如果不需要的话，我们立刻出发如何？我关闭投影，转头问道。陈哥，生活物资、医疗物资、工具器械我都已经准备完毕，以后你不用操心这些。基地还给我们配了一辆越野车。朱大壮搓了搓手，显得极为兴奋。听到这话，我也是眼前一亮。我没想到龙牙基地想得如此周到。而黑云县城位于江南市北部，距离龙牙基地足有80公里。经过灾变后，这座县城终日被阴云笼罩，充满着幽暗死寂的色调。我俩花了1个多小时，算是安稳地到达了考场警戒区外的营地。陈哥，我刚刚查看了一下情报，这次接清剿任务的特遣小队一共有10支，其中有8队是前面2届特招的异能者，他们离开基地时用战功兑换了侦察无人机，似乎想包揽这次任务的所有奖励。而另外一队则是由云少尉带队。朱大壮关闭战术手表，看向我说道：“云溪月也来了，以他的实力，如果碰到中阶魔物，应该只能逃窜吧？他怎么敢接这个任务？难道说有人带他？”我眼中闪过诧异之色。黑云县城作为高考考场，存在的中阶魔物并不多，而现在有10个小队接受了清剿任务，我能够想到接下来的竞争会有多激烈。我不想白跑一趟，心中顿时升起一丝紧迫感，连忙打开地图分析一下，帮我看看哪些区域可能存在中阶魔物。如果能够确定下来的话，我们直接过去。听到这话，朱大壮开始点动地图投影，全神贯注地查看起来。大概过了30秒后，他成功找到目标。陈哥，2公里外的这个大型医院周围存在不少低阶魔物，我觉得医院内出现中阶魔物的可能性比较大。朱大壮认真道。我闻言点了点头，行，既然如此，那我们直接过去。花了接近半个小时，我和朱大壮才到达中心医院附近。陈哥，我感觉我这样跟着你有点拖你的后腿，后面别等我了，你先一个人到达目的地再说，我们只要打开战术手表，随时能联络就行。朱大壮看向我认真道，我一个人先走的话，万一你被魔物盯上，你能搞定？我皱眉问道。朱大壮闻言自信道，老大，只要不是低阶后期魔物，我一个野猪冲撞就可以轻松将他们斩杀。如果是遇到低阶后期魔物，我打不过也能跑。很快朱大壮在附近找了栋楼躲起来，而我则大摇大摆地朝着医院大门走去。刚一推开生锈的铁门，附近游荡的丧尸浑身一震，犹如机械般僵硬转身。下一秒，他们如同闻见血的鲨鱼朝我冲来。10头低阶初期的丧尸倒是能提供一波丰厚的基因点。我脸上露出一丝笑容，没有犹豫，我抬手甩出一道病毒链刃，黑光闪过，10头丧尸的头颅瞬间飞出。吞噬低阶初期丧尸，基因点加10。你吞噬低阶初期丧尸，基因点加10。吞噬解决完10具尸体后，我心情大悦，刷怪实在是太爽了。一次就能提取100点基因点，给我强化。我心中暗道，消耗基因点100，身体全方位得到增幅，境界10%。之前1点基因就能提升1%境界，现在10点才能提升1%。看来想将境界升到低阶后期有一定的难度。我喃喃道，不过即便如此，我的升级速度也要远超他人。就在这时，忽然一阵嗡鸣声响起，我抬头一看，发现这是一架侦察无人机。此时无人机上的摄像头正对着自己。你是哪个部门的特遣队员？这次清剿任务主要是针对中阶魔物，难道你不清楚？现在你一出手就斩杀10头低阶丧尸，若是我们这些特遣队员都像你这样，黑云县城考场就废了。斥责声从无人机中传出，语气显得极为冰冷。我闻言脸色瞬间变得凝重，然而还没等我反驳，无人机中再次传来威胁的声音。原来是这一届的新人，难怪如此不懂规矩。念在你初犯的情况下，刚才你斩杀考生猎物的事情，我就不向基地上报了。这个医院我已经观察了很久，你还是去别的地方吧。此话一出，我不由冷笑一声，原来对方说这么多就是想抢怪。不好意思，黑云县城南部区域我也观察了很久，不如你们去北部区域怎么样？我语气平静。我操，你小子有种，老子10分钟后就能到，看老子等下弄不弄你。无人机中传来震惊又愤怒的声音，聒噪。下一秒，我的手中陡然出现一把手枪，子弹瞬间击出，精准命中无人机，掀起一阵爆炸。同时附近的丧尸全都被爆炸声惊动，蜂拥而至。陈哥，我刚询问过严副队长，他说只要不是刻意寻找低阶魔物猎杀就行，如果是阻碍任务进程的魔物都可以杀。这时战术手表中忽然传来老朱的声音，听到这话，我心中再无顾忌，黑光病毒涌现，全身被黑色装甲包裹，整条手臂化作一把巨型黑色利刃。看着蜂拥而至的丧尸群，我一个箭步冲入其中一阵狂砍。不远处朱大壮站在楼顶，见到这凶残一幕，整个人都有些傻眼。这可是30多头丧尸，换作是中阶初期异能者都要暂避锋芒，万一不小心被抓伤咬伤，
那只能割下被咬区域的血肉，或者是注射无比昂贵的抗尸毒药剂才行。而此时我在丧尸群中，如同没事人般砍瓜切菜，一头头丧尸快速倒下，场面极其骇人。陈哥牛逼啊！朱大壮忍不住激动的握拳。医院前屏，我快速提取完尸体中的基因点，心中无比兴奋。全部强化加点，你消耗基因点350，身体全方位得到增幅，境界35%，只差55%的进度，我就能突破到低阶后期。这提升速度实在是有些恐怖。要知道，其他异能者只能通过修炼或者吸收精英魔物的晶核才能缓慢提升境界。黑云县城内的中阶魔物体内恐怕也有晶核，看来刚才那个家伙想抢怪的目的与晶核脱不开干系。我分析道。而龙血军团并不禁止各部门的成员相互竞争，只不过龙血军团有着一条绝不可逾越的规定，那就是所有军团成员不能自相残杀。一旦有不可调和的矛盾，两方可以回基地的擂台上解决，打输的一方会被调离去其他地方。3公里外，一名穿着作战服的寸头青年发现自己的无人机被一枪崩掉，脸色顿时变得无比难看。特么的，这一届的新人也太嚣张了吧，居然敢和我顶嘴！罗冲握紧拳头，轰出一道冲击波，将身旁的水泥墙打穿。老大，听说这一届来了2个觉醒出 S 级异能的天才，这小子恐怕也是其中之一。一名队友朝着罗冲说道：“原来是 S 级异能，难怪他敢接这个任务。不过惹到咱们，那咱们必须要给他一个教训才行。”罗冲冷哼道。说着，他一挥手，带着2位小弟快速朝我所在的废弃医院赶去。而在废弃医院，我踏入后，只听到脚步声在走廊中回响，冷清的有些过分了。难道这医院中没有中阶魔物？我一边走着，一边将病毒感应催动到极限。就在这时，走廊尽头散发出一缕荧光，吸引住我的目光。我走近一看，发现这是一条如麻绳粗的白色蛛丝。顺着白色蛛丝的方向看去，几个包裹着骷髅的蛛茧出现在视线内。看来真有中阶魔物。我眉头一挑，没有犹豫，缓缓伸手握着蛛丝，用力一拨。下一秒，蛛丝发出剧烈抖动，刺耳的尖叫声从头顶响起。我抬头看向楼梯拐角，便见一只2米多高、顶着惨白人面、披头散发的巨型蜘蛛狂奔而来。这头蜘蛛的8条腿如刀，闪耀着寒芒，显得十分危险。打开记录仪，我唤醒战术手表，同时病毒装甲覆盖全身，手臂化为一把巨大利刃，也不管3721，提刀就冲上楼道，把人面蜘蛛堵在了拐角。陈哥，别硬拼啊！战术手表中传来老朱的声音，显得十分着急。我完全没有理会，现在已经和人面蜘蛛交手，并且已经杀红了眼。只见我一手化为病毒触手，死死地将人面蜘蛛的8条腿缠住，另一只手提刀就对着人面蜘蛛的一顿狂砍。一连20刀过后，人面蜘蛛彻底没了任何动静。果然，这才是黑光病毒的正确打开方式，拥有不死之身。难道我还和别人玩操作？我面带笑意，可惜刀还是有些不够快，不然2刀就能将它给解决了。想到这，我不由将看向人面蜘蛛的8条锋利长腿。刚才这8条腿能够轻易刺穿墙面，还多次将病毒触手割断，这导致我费了很大一番力气。没有犹豫，我顺手关闭记录仪，同时操控黑光病毒将人面蜘蛛吞噬。吞噬中阶初期人面蜘蛛，基因点加100，获得1颗异兽晶核。白色提示：可将白色晶核转化为100基因点。你成功掠夺 C 级异能锋锐之鳌，居然有获得200基因点，还掠夺到新的异能，真是缺什么来什么。我吃惊不已。现在掠夺到锋锐之鳌，无疑大大增强了我的破防能力。心中想着，我的掌间悄然凝聚出一把闪耀着寒光的大弯刀，随意挥动2下，楼道的铁扶手被轻易斩断，墙面也像豆腐般留下一道深深的缺口。心满意足地收起锋锐弯刀，我又将刚得到的200基因点全部强化。这一次我的境界进度条再次暴涨20%，距离突破低阶后期只剩35%。先去楼上看看，万一楼上还有中阶魔物，那就真的爽翻了。我朝着楼上走去。另一头朱大壮通过记录仪共享的画面，我操，陈哥太凶残了，他和中阶魔物硬碰硬，竟毫发无伤，这究竟是什么魔鬼体质？不行，刚才的这个战斗画面太经典了，我一定要传到基地官网上。朱大壮无比激动。几分钟后，我搜索完整栋废旧医院，没有再发现其他魔物，正想换个地方继续寻找时，朱大壮的声音忽然从战术手表中响起：“陈哥，他们来了，有3个人。”闻言，我立即爬上废旧医院楼顶，朝着医院大门方向望去，只见一名身穿作战服的寸头青年带着2名随从出现在医院前屏。小子，你特么给老子滚出来！寸头青年扯着嗓门就朝着医院内喊道。见状，我手中顿时出现一把手枪，子弹飞射而出，瞬间在寸头青年前方几尺的地面上打出一个弹坑。寸头青年被吓了一跳，顿时愤怒抬头。当他发现我正站在医院顶楼的天台上朝着他笑时，不由血压飙升。你真有种，看到老子还不跑？这个月你就准备躺在基地疗养中心睡觉吧。说着，他的手掌中瞬间出现一个能量光团，下一秒他手掌握拳，直接朝着我所在的方向轰出。只见一道透明光波搅动着空气，眨眼间便出现在我前方。见状，我单手凝聚出病毒护盾，结结实实的挡住了这一击。这家伙居然能发波，倒是不错的异能。手中弹出链刃，刺穿墙面，我直接朝下一跃，瞬间荡到医院前屏。而罗冲3人见到这番能力，不由眼皮狂跳。听说你们要教训我，那来吧。我打量了一眼这3人，语气平静。说完，病毒装甲覆盖全身，双眼瞬间血红。我操，你能兽化成丧尸？罗冲3人被我这副样子吓得连连后退。缓过神后，罗冲又觉得有些丢脸，他瞬间动用异能朝我发起猛烈攻击。沉闷的爆破声接连响起，院内荡起一阵涟漪，狂风肆虐，空气震颤。我硬扛数道气波，纹丝未动。就这，你是在给我挠痒？我眉头一挑，不可能，就算你是 S 级异能者，但你的境界只有低阶，你怎么可能扛得住我的震荡波？罗冲无比震惊，太吵了，等你躺下，我再好好的给你解释。话语落下，我欺身而进，手中链刃
弹出，瞬间缠住罗冲双腿，下一秒猛然抬腿一个膝顶撞向罗冲腹部，噗的一声，罗冲仿佛遭到泥头车撞击，口中喷出一道血雾，整个人倒飞10多米，狠狠砸在医院铁门上。见罗冲倒地，我本想快速冲上去再补一脚，可却发现罗冲肋骨已经断裂几根，并且昏死过去，这才将抬起的脚缓缓收回。怪物，这届新人中怎么出了这样的怪物？其中一个随从眼中闪过强烈的恐惧，他双腿颤抖，害怕到极点。哥，我们错了，我替罗老大向您道歉，我们是调查部旗下的，您放我们一马吧。行了，带他走吧，回去时记得绕着魔物走，不然你们被魔物杀了，我可不负责。我摆了摆手，听到这话，2名随从如蒙大赦，连忙抬起罗冲快步离开。陈哥，你连罗冲都能一招解决，简直太猛了！这次你将他打服，估计以后也没有中阶异能者敢来招惹你了。朱大壮和我碰面后，毫不掩饰的夸赞。我闻言点了点头。老朱，下个地点去哪？我转头看向朱大壮，我刚在楼顶观察了罗冲他们过来的路线，他们是从东北方向绕过来的，这意味着那边的区域已经被他们搜索过。我们目前可以去正北方向的废旧汽车站，那里的魔物比较密集，大概率存在中阶魔物。朱大壮打开地图投影，指向5公里外的一个区域。与此同时，在龙牙基地机动部队长办公室，林天河正皱着眉头查看关于天南省战场前线的报告。神夏帝国境内的魔物很多，但魔物通常不会乱跑，他们有生活的栖息地，而那些来自深渊中的强大异族却喜欢毁城掠地，肆意捕食人类。好在神夏帝国的异能者基数较多，能够及时补充士兵来源，久而久之，无数异能者用鲜血在神夏帝国内铸就出9道重要防线，时刻抵抗深渊异族入侵。没想到魔纹族蛰伏这么多年后，竟再次蓄积力量对雷鸣谷防线发动进攻了。但愿龙鳞基地那边能顶住。林天河叹息不已。就在这时，办公室大门忽然被敲响，严瑞急忙走了进来。队长，您快看咱们基地官网的视频板块吧，有个战斗视频传疯了。林天河闻言伸手一点战术通讯手表，将官网的视频板块投屏出来。震惊，低阶的他竟将中阶魔物堵在楼道，做出如此丧心病狂的事情，画面全程高能。林天河一看这标题，顿时懵了一下，不过一想到严瑞为人比较正经，他便直接将这个视频点开。随着视频播放，他顿时就傻眼了。江晨这小子是疯了吗？他怎么敢这样和人面魔蛛硬拼？林天河无比震惊。小严，我们可能要重新评估江晨的异能级别了，恐怕他的超级体能和超级再生都已达到 S 级，更何况他还有吸收储能和形态操控这2个能力。等他成长起来，绝对是战场推土机。我们龙牙基地有这样一个大杀器，以后绝对能给魔纹族一点小小的震撼。林天河心中无比期待。队长，江晨的异能绝对排在 S 级靠前的位置，但是我觉得距离 SS 级应该还差点，那就给他暂定 S 加吧，往后给他的待遇提高一个级别。林天河道。而此刻在黑云县城南部废旧汽车站附近，云溪月也在基地官网上看见了这条视频，他心中无比震撼的同时，语气却带着几分酸意。这样的战斗方式也值得吹捧，不过是没有脑子的肌肉怪物罢了，一点操作都没有。说着，他愤怒凝聚一道冰剑，将不远处的一头低阶初期丧尸秒杀。西月，你犯不着和这家伙置气，肌肉怪物在前期实力的确值得称赞，但你我都是高贵的元素系异能，等我们到了高阶层次，他们给我们提鞋都不配。说话的是一名头发油亮、留着侧背头的青年，他叫刘峰，中阶后期实力，拥有 A 级异能狂风卷刃，在他的身旁还有着4名中阶境界的随从，只不过这4人并不是龙牙基地的成员，而是家族派来协助他的工具。刘峰学长，江晨这家伙和我接同一个任务，摆明了就是想踩我一脚。我在江南一中被这家伙压制了3年，这次我不想输给他。你等下能将中阶魔物的最后一击让给我吗？云溪月看向刘峰，眼中带着一丝恳求。刘峰听到这话，勾起嘴角道：我这次带你来，本就有这样的打算，只是一些中阶魔物罢了，又有何不可？学长，你对我真好，等我以后强大了，我会报答你的。云溪月欣喜道。刘峰闻言，嘴角再次勾起一丝笑意。就在这时，突然一道枪声从附近的废旧汽车站中响起。刘峰几人听到动静，连忙带着云溪月赶去。同时在汽车站内，我站在一辆只剩外壳的大巴上，对天开了一枪。我这样做自然是为了吸引附近的魔物。随着我将手枪收起，一群丧尸蜂拥而至，大概有50几头丧尸。原本比较冷静的车站内，这一刻响起了不断的嚎叫声。陈哥，快看那里，那头丧尸的体型好夸张。朱大壮指着车站后门方向，眼中充满了忌惮。我转头一看，便见一头6米多高的巨型丧尸，手里拖着一辆报废车，缓缓朝自己走来。巨臂丧尸中阶后期能力巨力病毒，受 T 病毒感染发生变异，拥有无与伦比的力量。见状，我全身病毒装甲瞬间覆盖，手中出现一把锃亮的病毒弯刀。躲着点吧，老朱，等下我杀红眼了，可能会忘记救你。我提醒的。听到这话，朱大壮连忙跳到一辆比较结实的大巴上。陈哥，你小心！朱大壮打开记录仪，然而他的话还没说完，我就已经冲进了丧尸群中。1分钟过后，50多头丧尸被我砍翻在地，整个废旧车站内只剩下一头巨型丧尸。没有犹豫，我直接开始吞噬，一波狂澜550基因点，我浑身舒畅，动力满满。随后一股脑的将所有基因点进行升级强化。随着境界的提升，我只感觉一股洪荒之力充斥在4肢百骸中。如果说之前要20刀才能砍死人面蜘蛛，那现在的我3拳就能将人面蜘蛛打懵，5拳就能送他去见阎王。后续居然要20点基因点就能提升1%的境界，这倒是还能接受，我心中嘀咕。就在这时，2道呼啸声传来，我转头一看，便看到一辆报废汽车朝着自己砸来，而另一道呼啸声也出现在我的背后，这是一道青色锋刃。我闪避不及，一条手臂瞬间被锋刃斩落，而我的另一只手则弹出手中病毒链刃，一刀将半空中的报废汽车劈成2半。在这种时候偷袭我眼中闪过杀意。你们想干什么？为什么对陈哥出
出手。朱大壮见刘峰等人到来，连忙拔枪对准几人。刘峰闻言，嘴角不由勾起一丝笑容。抢怪而已，用得着大惊小怪？你他妈抢怪是这样抢的？你们这是谋杀！朱大壮怒骂道。说着，他直接对刘峰扣动扳机，枪声接连响起，刘峰等人连连躲避。附近的魔物再次被枪声吸引，屏蔽一下这里的信号，不然接下来我们不好出手。刘峰语气冰冷，一旁的随从快速从背包中拿出一个信号干扰器，随着一阵强大的电磁干扰出现，朱大壮和我的战术通讯手表瞬间被屏蔽。见此，朱大壮顿时有些面色难看。陈哥，这几个家伙是想来真的？朱大壮询问出声，同时兽化成一头凶残的野猪人。然而他的声音刚落下，就见一道青色锋刃飞来，瞬间劈在他胸口，溅起一阵血花。我见朱大壮倒下，心中杀意沸腾。虽说我与朱大壮相识不久，但朱大壮是我的副官，未来的左膀右臂，并且朱大壮看到我被偷袭，果断举枪反击。光是这一点，我就已经认可这位小弟。快速跳上大巴查看朱大壮的伤势，还好不是致命伤。我松了一口气，考虑到朱大壮的安危，我连忙扛起他，朝附近比较安全的楼顶冲去。很快，我在朱大壮的背包中拿出止血绷带等物品。等到我给朱大壮止完血后，刘峰等人已经接手了巨臂丧尸，将巨臂丧尸斩得满身伤痕，躺在地上无法动弹。学长，刚才我们那样对江晨出手，会不会太过分了？云溪月心有些不安地询问道。西月，不要乱想，刚才我只是想帮他对付丧尸而已，可惜我的准头不太行，锋刃歪掉了。刘峰叹了口气，拿他的副官云溪月抿了抿嘴，他明目张胆地举枪射击长官，我让他冷静冷静，不是很正常吗？刘峰作为调查部旗下成员，对话术这一块深有研究。既然各部门不反对竞争，这意味着旗下成员擦枪走火是常有的事情。江南市这10多年来，只有我和江晨是 S 级异能者，只要我能把江晨按下去，以后龙牙基地谁都要讨好我。云溪月觉得刘峰的话挺有道理，心中也生出对付我的想法。学长，谢谢你能帮我。云溪月朝着刘峰露出甜美笑容。刘峰微微点头，你们4个把这群小丧尸清了，盯着那小子。刘峰朝4名随从命令道。而在不远的楼顶上，朱大壮的情况已经稳定。见状，我转头看向车站内，杀意沸腾，这人必须死。此时刘峰转头看到我的眼神后，脸上挂着玩味的笑容，挑衅意味十足。见状，我双眼一眯，手中瞬间弹射出病毒链刃，从楼顶一跃而下。可还没等我落地，数道青色罡风带着呼啸声袭来，瞬间将我轰得倒飞进楼房中，身上的病毒装甲也被锋刃劈出几道深邃的刀口。好锋利的异能，破防能力甚至比锋锐之遥还强。我眉头一皱，身体迅速再生，有点麻烦。要是能够近身，我一拳绝对能将他轰成血雾。我再次从楼中跳出，身前凝聚病毒护盾，硬扛大量锋刃朝刘峰冲去。西月，你是说这小子有超速再生能力？这下有点棘手了。刘峰面色也变得凝重起来，只不过他对于自己的实力十分自信，我倒要试试他还能扛多少道锋刃。他脸上闪过狰狞之色，再次凝聚大量锋刃，以多次承受攻击，身体逐渐适应。威胁来源分析 A 级风元素进化已开启。这时忽然几条信息出现在我的意识中，下一刻我感觉病毒装甲上附着了一层风元素，变得无坚不摧，成功进化出新能力 A 级风元素抗性，可免疫 S 级以下所有类型的风元素伤害。这进化速度太猛了，愧是宇宙第一病毒。进化出新能力后，我心中大喜。锋刃再次来袭，病毒装甲泛起一层青光，锋刃落在我身上如石沉大海，顷刻化为虚无。什么情况？我的锋刃失效了？不可能，他怎么挡得住？刘峰瞳孔一缩，心中闪过强烈危机。等他定眼一看，却见我如嗜血野兽疯狂朝他奔来。你们4个给我挡住他！西月，这小子有古怪，我们先走。刘峰惊骇出声，说着他拉起云溪月，直接找掩体撤退。想走？你们就算回了基地，我一样弄死你们！我怒道，说着手中瞬间凝聚2柄冰毒长刀，随后猛然跃起，朝刘峰和云溪月甩去，直取2人后心。刘峰的4名手下见状，连忙调动异能，试图替刘峰挡刀，可下一秒2柄长刀瞬间贯穿4人胸口，如串糖葫芦般串起4人，将他们一同钉死在一辆大巴上。卧槽，这小子究竟是什么怪力？刘峰回头见到这一幕，不由头皮发麻，还没等他有所反应，又是一刀飞来，这刀瞬间穿透大巴玻璃，直接斩落刘峰一条手臂。快跑！这小子想置我们于死地！刘峰吃痛，连忙捂住伤口，疯狂逃跑。这一刻，他连魂都被吓飞了。云溪月同样惊惧不已，逃跑的速度竟比刘峰还快了几分。而此时我没做任何停顿，再次凝聚长刀，踩着废弃大巴顶部就朝汽车站外追去。只不过我刚一出车站，刘峰和云溪月便钻入附近的街道中，追了2条街。不知是建筑密集障碍太多，还是刘峰拥有隐秘道具，我视觉、听觉、嗅觉、热感应全开，却仍没有找到2人。什么情况？血腥味、脚步声、热量都消失了。我眉头微皱，有些不解。赶上我的人这笔账，等回了基地再和你们算。我朝着前方的街道冷声道，说完便转身离去。而在街道一侧，一辆只剩半截的老旧卡车后方，云溪月和刘峰正躲在这，2人此时被一个幽蓝色能量阵法盖住，身形和气息完全被隔绝。学长江晨他走了，我们应该安全了。云溪月看到我离去，不由松了口气。刘峰闻言面色无比凝重，等等，小心有诈。随着他的声音落下，街道的拐角忽然出现一道双眼闪着血光的黑色身影。这道身影周身死气翻涌，一手握着如蛇般扭曲的链刃，而另一只手则是拖着一柄长刀，刀尖划在地面上滋滋作响，还真能躲。我倒要看看你们能躲到几时。我再次朝着街道上喊了一句，见没有反应，我再次转身离去。2分钟后，我去而复返，而躲在卡车后的2人见到这一幕，顿时把心都提到了嗓子眼。这家伙是在戏耍我们吗？刘峰面色铁青，学长，你这引光阵还能持续多久？
久？云溪月道：持续1个小时，隐秘时间很充足，你大可放心，但不要轻易动弹，动作太过剧烈的话，影光阵会失效。刘峰面色难看，没想到这小子竟然有越阶的实力，竟对我起了杀心，那我绝不会善罢甘休。刘峰咬牙切齿道。几分钟后，我回到汽车站，先是摧毁了刘峰手下布置的信号干扰器，随后直接拨通考场营地的电话，叫来一架直升机将朱大壮接走。这次杀了4个异能者，也不知道他们有什么异能。看着不远处的几具尸体，我心情顿感不错。来到尸体旁，用战术通讯手表一扫，发现这几人不是龙牙基地成员后，瞬间没了任何心理负担。成功掠夺 D 级异能力量狂化，成功掠夺E 级异能听力强化，成功掠夺E 级异能嗅觉强化，成功掠夺 C 级异能痛苦电流。运气不错，这4种异能对我都有一些提升。而我目前眼馋的异能类型中包含元素系，虽然痛苦电流只是 C 级，属于很弱的元素系异能，但我一想到恋刃缠上别人，随后一通放电，那种感觉恐怕无比酸爽。可惜被云溪月他们跑掉了，不然将他们打伤，再操控丧尸去处理他们，那样我也可以稍微撇清关系，悄无声息地将他们的异能掠夺过来。我微微叹气。不久后，我将汽车站清理完毕，这次我足足提取到800基因点和 D 级巨力，全部强化。我默念一声，消耗基因点800，身体全方位得到增幅，境界40%，吞噬魔物实在是太爽，我欣喜不已。才驾驭黑光病毒不到1周，并且这只是第1次任务，可我的境界就快提升到中阶层次了，目前有着不死之身存在，哪怕是高阶异能者也无法杀死我。就在我正准备继续寻找中阶魔物，凑足剩下的这1000基因点进阶时，战术通讯手表忽然亮起，接通后严瑞副队长的声音忽然响起：江晨，你的清剿任务被队长叫停了，你现在回来吧。我们听调查部和战斗部那边传来消息，他们说你在黑云县城考场中肆意捣乱抢怪，说你不仅斩杀近100头低阶魔物，还接连打伤几名特遣员，这是真的吗？严瑞的声音显得无比疑惑。副队长捣乱抢怪是假，其他是真，但我想说一句，都是他们招惹我，被打伤是他们自找的，你信吗？我出声问道。听到这话，另一头愣了几秒。你作为我们机动部的人，我没理由不相信你。不过现在战斗部和调查部的人都在上门讨要说法，我觉得你应该来基地回应一下。只要不是无故斩杀特遣员，任何事情队长都可以给你担着，队长也不会允许让其他部门为难你，这一点你大可放心。挂断通讯后，我用了半个小时便回到了机动部大楼。刚一走进严瑞的办公室，便迎来了2道审视的目光，其中一道来自漂亮红发御姐，而另一道来自长相阴冷的青年江晨。有没有兴趣来姐姐的战斗部？只要你来，姐姐就做你的女朋友，以后都护着你，怎么样？红发御姐眼神真挚道。此话一出，我不由一愣。办公桌旁的严瑞腾的一声就站起身：欣然，你不是来要说法的吗？怎么跑我们机动部挖人了？这不太合适吧？说法要什么说法？罗冲他技不如人，被人越阶打伤，我感觉丢人还来不及，怎么会来要说法呢？秦冉一口否决，目光全程放在我身上。秦少校，既然你没有别的事情，那请便吧。严瑞看向秦冉，摊手朝门。见状，秦冉不由露出一丝笑容。严瑞，我这次过来其实是想借江晨一用，现在罗冲受了重伤，我们战斗部适合执行派遣任务的精英只剩下1个，你们机动部的职责是支援，所以我想让江晨协助我们，应该不过分吧？严瑞闻言揉了揉额头，江晨才低阶，执行派遣任务不太适合，你换个人。严少校，你真的认为江晨不适合吗？他可是接连重伤2位中阶层次的 A 级精英，你要是不同意的话，那我只能告诉我们队长，然后让他亲自来接。秦冉双手撑着桌面，凝视着严瑞。严瑞见状也知道他们战斗部的人有多难缠，他作为机动部的副队长，除了重大决策需要林天合同以外，其他事情他都可以处理。算了，这事我答应你，之后关于派遣任务的事，你自己和江晨交代吧。严瑞无奈摇头道。见到严瑞同意，秦冉眼中的火光散去，嘴角再次泛起笑容。江晨上面有我的联系方式，等下记得加我。秦冉拿出一张名片塞到我手中，柔声道。说完，他挥手转身离去。等到他走后，另一名阴冷青年目光冰冷地看向我。江晨，你涉嫌蓄意残杀调查部的特遣员刘峰，麻烦你协助调查，跟我去一趟调查部。吴泽语气不善道。此话一出，我不由冷笑。蓄意残杀？你的意思是他已经见阎王了？如果没死的话，那就让他受着。对了，记得帮我带句话给他，就说让他准备好棺材，等着我来找他。听到这话，吴泽眼中顿时闪过一抹杀意。很好，你有种，这句话我会帮你带到，到时候你可别后悔。说完，吴泽直接摔门而去。江晨，你和调查部的刘峰是怎么回事？能接受调和吗？严瑞有些疑惑。我在对付中阶后期丧尸时，他突然在背后使用锋刃偷袭，大壮也差点被他一刀斩杀。严副队，无论如何他都得死。我语气冰冷。此话一出，严瑞的脸色骤然变得很是难看。他很清楚事情的严重性，这吴泽竟敢颠倒黑白。江晨，有没有当时的战斗记录？有的话就好办了。为了抢怪，不择手段偷袭，残害同僚，已经远远超出正当竞争的范畴。这种人不配成为龙牙基地的成员。我等下就帮你上报，5大部门联合审判组申请将他逐出龙牙基地。到时你有仇报仇，有冤报冤。严瑞眼中闪过寒意，随后他立马沟通朱大壮，拿到了战斗记录视频。只不过他看完视频后，眉头却变得凝重起来。江晨，我刚查了，刘峰完成过53件基地任务，拥有不少战功点。如果将他告上联合审判组，审判组会基于他的贡献给予他
辩驳权。视频里这柄锋刃的确是朝你背后袭来，但调查部那边擅长辩证，他们恐怕会狡辩成攻击魔物失手误伤，也就是说，想要将他逐出龙牙基地几乎不太可能。那我强杀他会有什么后果？我反问道。此话一出，严瑞顿时愣了几秒。你强杀他会违反军团条例，至少要受到10年监禁，哪怕是队长出面，恐怕也难以为你减刑，因为其他4大部门的队长也是超阶异能者，他们的话语权与队长一样大。严瑞无奈地揉了揉额头，那申请生死类呢？我不甘心道。听闻此话，严瑞的目光瞬间变得锐利起来。这需要对方同意才行，你有绝对把握吗？他必死无疑。我露出一丝笑容，无比自信。签下生死状后，擂台会根据双方情况开启。现在刘峰断了条手臂，需要一段时间才能痊愈。你想杀他，最少也要等半个月才行。无妨，半个月而已，我等得起。江晨，你真的确定不会失手吗？如果不行，我们可以从长计议。严瑞担心道。副队长，你相信我便是，我现在能伤他，半个月后同样可以。就在这时，严瑞忽然察觉到我的境界已经达到低阶后期，这一刻他再也无法淡定下来。难怪你有如此自信，看来给你半个月时间，足够你突破中阶层次。要是刘峰他敢接下生死类，那我和队长就等着半个月后看好戏了。在离开机动部大楼后，我前往龙牙基地的任务管理中心交任务。由于巨臂丧尸不是我击杀的，所以这次提交任务只得到了10万现金和20点战功，其中有2万现金和4点战功自动化到了朱大壮的身上。接下来我查看了一番基地物资处，发现战功可以兑换战技武器以及各类道具物资，而我现在这点战功顶多能兑换一本基础刀法。算了，基础刀法对我来说没什么用，以后遇到修炼战技的敌人，我直接掠夺过来即可。我心中暗道。就在这时，我忽然注意到物资道具中有一个叫做引光阵的道具，原来是这东西帮他躲过了我的探查，一刀废掉他3000战功点，他该心疼死了吧？我脸上露出一丝笑容。次日，一则消息像风暴般传遍了整个龙牙基地，这一届的天才特遣员江晨居然和调查部的刘峰下了生死擂台战书，基地内所有人都等待着刘峰如何回应。医疗部某间康复室内，刘峰知道这个消息后，顿时激动地大笑起来。吴哥，赶紧帮我回应他的挑战，就说我接下了风少。你不是说他能够抵抗你的风系异能，你再次和他打能有胜算吗？吴泽看向刘峰，皱眉问道。听到这话，刘峰的脸上的笑容越发抑制不住。我只需要再吸收3颗绿色晶核，就能突破到高阶初期。等到那个时候，我光是用战技就能把他按在地上摩擦。此话一出，吴泽脸上露出震惊之色。风少，没想到你能这么快突破高阶。江晨那个蠢货，居然这个时候找你打生死类，简直是嫌自己活得太长。等下我立马帮你应战，你这半个月就安心休养，全力突破境界就好。很快，刘峰应战的消息再次引爆整个基地。宿舍区内，云溪月知道这个消息后，连忙赶往医疗室询问刘峰相关情况。当他知道刘峰即将成为高阶异能者，顿时变得无比兴奋。学长，我听说生死类上不允许认输，到时候你一定要狠狠地折磨江晨啊！云溪月眼中闪过恶毒之色。听到这话，刘峰的嘴角顿时勾起一丝笑容。溪月，我和那小子起矛盾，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如果我将他斩杀，你是否愿意做我的女朋友？云溪月闻言不由一愣，他作为一个 S 级异能者，打心底有些看不起 A 级异能者。可如今刘峰能够帮他斩杀江晨，他自然也不太好拒绝对方。算了，先吊着刘峰一段时间，等我利用他的资源突破到高阶，就立刻将他甩掉。云溪月心中暗道，想到这，他的脸上顿时化为一抹温柔的笑容。学长，只要你能斩杀江晨，我就答应你。江晨，你怎么向调查部的刘峰发起生死类了？你有多少把握？林天河的声音从战术手表中传来，10成把握，有把握就行。战斗部那边的派遣任务你还去吗？如果你不去的话，就留在基地里修炼吧。等下我叫小严将你这个月的资源提前给你。队长，我已经答应了秦副队长，派遣任务自然要去。既然如此，那你直接去找小严。战斗部大楼离我们这不远，刚好顺道。通讯挂断后，我离开了别墅，不一会儿便找到严瑞，领取了20颗白色晶核以及1枚5立方米的空间戒指。白色晶核通常只出现在魔物、族群头目或者是精英怪身上，这意味着20颗白色晶核的价值十分可观，而空间戒指更是稀罕之物，价格极其昂贵。前往战斗部大楼的路上，我直接将所有白色晶核转化为2000点基因点，全部强化，身体全方位得到增幅，境界50%，境界提升至中阶初期，感受到疯狂暴涨的体能，我心中无比兴奋。以我现在的力量，应该能单手举起一辆50吨的重型坦克了吧？我不由捏了捏拳头。只不过境界突破到中阶后，目前每1%的境界提升度需要消耗100点基因点，这意味着之后想提升将会越来越难。然姐，你这次从机动部借来的谁啊？靠谱吗？我和徐阳可都是中阶后期异能者，你借来的人不会拖我们后腿吧？战斗部大楼副队长办公室内，一名穿着黑色皮衣、身材傲人的女生发出自己的疑问。秦冉闻言，脸上顿时露出一丝玩味的笑容。梦雅，等下他来了，你不就知道了吗？这么神秘，该不会是王浩言吧？如果是他的话，倒是能和我们一起出任务。陈梦雅有些期待道。听到这话，一旁戴着圆框眼镜、身形消瘦的徐阳连忙说道：“梦姐，浩言哥还在黑云县城执行清剿任务，这次冉姐借来的人应该不是他，不是他。除了他以外，机动部还有谁配和我们一起执行任务？冉姐，如果你借来的人拖我的后腿，我可不会保护他。”陈梦雅的心情变得郁闷起来。梦雅，这位是我好不容易借来的，你等下千万别乱说话，不然你得罪了他，会让我很难办。秦冉黛眉一蹙，听到这话，陈梦雅的心中更加好奇了。
了。就在这时，办公室外响起了一道脚步声。陈梦雅带着一丝好奇，连忙跑去开门。当她见到来人是我后，眼中闪过一抹愕然之色。你就是这2天在基地内传得沸沸扬扬的江晨？听说你才加入基地5天，就敢和刘峰打生死擂，真是不自量力。陈梦雅嗤笑道。很显然，他刚执行完任务，对于我的名头只有一知半解。一旁徐阳显然见识过我的恐怖，连忙伸手捂住陈梦雅的嘴。陈哥，抱歉啊，梦姐她对您不了解，有些口无遮拦。勿怪勿怪。徐阳一脸陪笑。徐阳，你在干什么？为什么对一个新人如此畏惧？你还是不是我的副官了？陈梦雅挣脱徐阳手后出声质问。梦姐，你可别乱说话了，他可是 S 级异能者，罗冲和刘峰都是被他越阶打成重伤住院。此话一出，陈梦雅脑海中顿时如惊雷炸响，眼神瞬间清澈。抱歉，我为刚才的话道歉。陈梦雅连忙认怂，而我没有理会对方，则将目光移到秦冉身上。秦副队长，这次的派遣任务是什么？你自己看吧。秦冉说着，直接用战术手表投屏出来，事件失踪的人员超500名，已引起全城恐慌。据猜测，疑似邪恶组织暗中作祟，请各部门派出特遣员前往市区查明原因，揪出嫌疑人员与幕后黑手，必要时可将拒不配合的嫌疑人员斩杀。任务实现无，任务难度未知，任务奖励1000万现金，1万战功。奖励规则：所有参与者保底500战功，完成任务的队伍可获得全额奖励。看到这个任务后，我眼中顿时闪过惊讶之色，因为我觉醒那天从龙牙基地回江南市后，就遇到了一头舔食者。很显然，那头舔食者是故意被人放出来的，只是我没想到这么多天过去了，异能局还没查明原因，并且江南市因此死亡的人越来越多。异能高考在即，江南市竟出了这种事情，难道说和高考有关？那他们应该会在考场中下手才是。看来只能先去异能局了解相关情况，再做进一步打算了。我心中暗道，江晨任务就是这么个情况。据市区异能局传来的情报，失踪的都是普通异能群众，他们受袭的地点在全城都有分布，位置并不固定。异能局此前抓了一批魔物，打上标记，试图寻找魔物来源，但这些魔物被打上标记后都会立刻自爆。至于跟踪魔物，有点不太现实，因为他们能够隐身，也能融合周围环境进行伪装。到目前为止，异能局还没得到有效线索。闻言，我眉头不由凝重起来。对于我来说，这个任务想要揪出幕后黑手，的确只能从魔物身上下手。可这些魔物明显是被人改造，或者是被人操控，一旦出现异动，这些魔物就会自爆。冉姐，这调查部旗下的异能局招的都是些什么废物啊？魔物能自爆，明显就是操控系异能者干的。异能局只要将全城的操控系异能者抓起来进行催眠盘问，或者抽取记忆不就好了？陈梦雅抱怨道。梦雅，全城的操控系异能者从弱到强少说也有上千名，但我们基地并没有擅长催眠和抽取记忆的异能者，就算能抽取记忆的话，这上千人谁会愿意配合？秦冉道。听到这话，陈梦雅不再说话，她觉得这就是一个吃力不讨好的任务，除非是运气爆表，刚好遇到可疑人员，随后顺藤摸瓜知道黄龙才行。梦姐，我可以操控杀人蜂，不如我们先找个发生袭击事件的区域蹲点吧，到时候遇到魔物，我就用杀人蜂暗中跟着他们入伙。而且你的异能能让你的嗅觉听觉变得异常灵敏，我们想暗中跟踪魔物绝对不是什么难事。徐阳极为自信道。此时我听着他们的对话，眼中顿时闪过一抹金光。要知道黑光病毒不仅能感染操控任何生物，还能抽取人类记忆，只要抽取到嫌疑人员记忆后，我可以利用变形之王的能力，直接变身成对方模样，打入敌人内部，大杀四方，掠夺大量异能。江晨，你不发表一下自己的意见吗？陈梦雅看向我好奇道。就按这个哥们儿的想法来吧，只要能找到嫌疑人员，揪出幕后黑手不是什么难事。我回道。1小时后，3人走进异能局大门，相关任务负责人连忙过来接待。3位长官你们好，我是异能局的主管赵志勇，外面雨大，各位快进来坐会，顺便了解一下任务情况。赵志勇无比热情道。赵主管，相关情况我们已经有所了解，其他的事情就不用说了，这是我的联系方式，如果你们遇到最新袭击事件，立刻将事发地点上报给我们就行，我们收到报告会第一时间赶往现场。陈梦雅直接将自己的名片递给赵志勇，语气不耐烦道。很显然，对于异能局的这些人不太感冒。此话一出，赵志勇顿时脸色一僵，随后露出尴尬的笑容。好的，长官，我们这边得到消息会第一时间通知你。陈哥，梦姐，我刚刚已经在市中心订好酒店了，出任务的这几天我们可以待在酒店休息。徐阳朝着我说道。闻言，我满意的点了点头。有副官的好处很明显，那就是对方什么事情都会考虑的面面俱到。现在大雨倾盆，就算我愿意待在异能局等消息，但陈梦雅100%不会愿意，毕竟来江南市的路上，她就一直在抱怨天气不好。就在这时，突然一名异能局的工作人员快速跑过来，他的面色焦急，语气紧张。赵主管，城北的飞龙仓储中心出事了，据调查员来报，那里突然失踪了10名值班员工，仓库内只剩一地血迹，并且多处地方留有魔物的爪痕。调查员猜测，事件大概发生在今天凌晨3点左右。随着工作人员的声音落下，赵志勇的脸色顿时一变，而我们3人顿时相视一眼，连忙开车朝飞龙仓储中心赶去。今天凌晨3点发生的事情，他们现在才收到消息，我总算是知道这件事为什么这么难解决了，他们的效率就和我们基地的调查部如出一辙。陈梦雅吐槽道。我闻言脸上露出一丝愕然之色，刘峰和云溪月都是属于调查部，并且先前针对自己的吴泽也是调查部副队长，这意味着调查部的人都是一丘之貉。10分钟后，3人便来到城北的飞龙仓储中心，进入了事发仓库。仓库内一片阴暗，我刚一踏入就嗅到了不
不一样的气息，我能够感受到，似乎有什么东西在盯着自己。江晨，你感受到了吗？陈梦雅不知不觉间头上长出一对猫耳，兽化成身材火辣的兽耳娘。有东西在这里还没走。我点了点头，我的感知能力比较强，你们在这里等着，我先去那边看看。陈梦雅指向前方货架之间的阴暗走廊，而在不远处的一排货架顶上，此时正有一头舔食者潜伏在阴暗处，他双眼泛红，浑身灰黑，体表附有一层蓝色魔纹，一口尖牙显得十分骇人。只不过当他察觉到江晨三人到来后，魔纹散发出一丝幽暗荧光，身形瞬间隐匿，消失于无形。